今天过来一台摇头晃脑的特斯拉。刘大哥说刚从长春看雪饼猴回来，去机场停车场一看，发现整台车的减震都趴了下去。刘大哥立刻联系了4公子店，经过检查，发现是空气减震损坏导致的漏气。4S 店说这种情况修不好，只能换总成，2条报价3万多，大哥当场就受不了。还好他朋友3年前在我们这里修过减震，于是刘大哥就把车开了过来。那就看我如何给大哥高质量维修回去。雨一夜深深，沉默的秒針，冥冥中給我輕輕感應這共振。雨一夜陣陣，停落的秒針，如潮浪般發生，抱住兩魚。視頻看到這，不妨伸出你發財的小手，點個讚支持一下。你的支持就是我們前進的動力。如果換作是你，你會選擇維修還是更換全新減震？評論區討論一下吧。